哟哟，这是患者王四郎，年龄男，年龄男，年龄男，性别男。给你来，预备起。哎，性别，性别，先生请，性别，先生请。看哈，你就这么接，诊断为慢性胃炎急性发作，证明你的胃不好。反正你就记得这个，很简单，记得这个，只有肠不好，你才会确定你贫血；吸收不好，就大约就是衡量一下，然后你就确定性贫血。